欢迎继续收听由紫金为您演播的长篇悬疑推理小说《无罪谋杀》。被窗帘完全遮挡住光线的昏暗房间里，一双手在笔记本键盘上飞快打字。第六个自杀者，姓名曾良杰，职业大学老师，自杀方式触电，复杂程度极难，完成效果完美。预计第七个自杀者。写到这里，那双消瘦的手停住了。坐在黑暗中的黑影喃喃自语：第七个，第七个，选谁好呢？仿佛有个声音在耳边滴滴响起：数据。那双幽暗的眼睛闪烁出鬼魅的光亮，对，就是他。坐在郭蓉蓉对面的瘦男人盯着笔记本电脑上放大图片瞅了半天，标准的鞋拔子脸都快拧成麻花了，迟迟不发表看法。郭蓉蓉问：怎么样，吕院长，能不能想办法把这个人找出来？吕院长为难的直咂巴嘴：哎呀，不是我不想配合你们警方啊，你要知道啊，蓝鲸工程学院师生有上万人，你们又不知道名字，光靠一张照片让我如何找啊？这个不是问题，我们可以多复印一些照片，你发到每个系的老师学生手里，只要视频里这个女人是这所学校的，我相信肯定有人能认出来。看年纪他不是很大，要么是刚毕业的新老师，要么就是你们的学生。这个呀，吕院长显得很为难。如果他是我们学校的还好说，如果不是的话，风言风语传出去了，那影响就太不好了。丁乾插了一句：你们学校都已经刺杀了一个教授了，还有什么可担心的？吕院长脸色变得十分难看，语气也是有些恼怒。那是他个人的事情，跟我们学校学院毫无关系。再说你们提到的那个女人，我觉得也未必就是我们学校的，那只是让出租车司机把她拉到学校门口，又没说进校园，也可能是她家住附近的。我觉得几位警察同志最好先调查清楚了再下结论。吕院长摆出一副不合作的态度，让郭蓉蓉很是为难。他的怀疑未必全无道理，如果强行调查，撕破脸双方都不好下台。正在左右为难，出事儿了。一个40岁左右的女老师急匆匆地走进院长办公室，就像没看见郭蓉蓉他们一样，迫不及待地对吕院长说：院长，有件事儿，我不得不跟您说，我们系有个女生刚才来我办公室找我，说有人要杀她。什么？你再说一遍，孙主任。吕院长简直有些不相信自己的耳朵，这怎么倒霉事儿一件挨着一件呢？有个女生说有人要杀她，她现在就躲在我们办公室里，不敢出屋了。吕院长有些尴尬地瞥了一眼郭蓉蓉他们，对孙主任说：你搞清楚状况了吗？会不会是男女学生感情纠纷，言语上恐吓恐吓，吓唬吓唬，这种事儿没必要大惊小怪。不是那么简单的，你还是亲自过来看看吧，我怕出大事儿。孙主任急得满脸是汗，看样子情况确实很严重，吕院长也不敢怠慢，跟他一起赶去了自动化系。郭蓉蓉和丁乾、赵刚毅也都有些好奇，尾随跟来。一走进系主任办公室，就看见一个女学生蜷缩在办公桌旁的椅子上，脸色惨白，身子还在微微发抖，明显是被吓的。郭蓉蓉还留意打量一眼面前这个女生，要是能碰运气，正巧碰上他们要找那个女人就好了。但她实在是想多了，一打眼就能瞧出这个女孩长得跟视频里那个白裙子女人相去甚远。孙主任对女生说道：王芳，你把事情原原本本的
跟吕院长再说一遍。王芳抬头看了看眼前几个人，吞咽一口唾沫。是贾雨君要杀我。吕院长揪着眉心问，贾雨君是谁啊？ 我同学，本来是我闺蜜。你是说贾雨君是个女学生？吕院长感到很是意外，她为什么要杀你？不会是因为男生吧？不是的，贾雨君他疯了。疯了？蓝鲸工程学院怎么说也是个二本，考来这里的学生还能说疯就疯了？吕院长感觉面前这个女生看起来倒是有些不正常。我说王芳同学，如果和其他同学有什么矛盾，只要多沟通就能解决，实在不行还可以找辅导员帮忙调解嘛。同学之间要和睦相处，互相尊重。不是的，院长，贾雨君真是疯了，他整天竟逼着我给他画乱七八糟的东西。刚一开始我以为他想捉弄谁，就答应帮他画几幅，可是一画起来就没完没了，画不好他还跟我急。到后来他干脆就不让我上课，天天逼着我给他画。我今天早上跟他说我不画了，他掏出水果刀威胁我要杀我，我叫他赶紧逃出寝室。他的样子太可怕了，一点不像个正常人。吕院长是完全听糊涂了，这件事情听上去也太荒诞了。可是王芳的表情又十分认真，究竟那个贾雨君疯了，还是眼前的王芳疯了？我问你，丁乾忽然插嘴问王芳，你说贾雨君让你帮他画画，都画的什么？我也叫不出是什么来，反正就是纸上胡乱画一堆线条，越复杂越好。丁乾从报刊架上随便掏出一份报纸，从办公桌的笔筒里拿出一支笔递给王芳，请你把贾雨君让你画的画画在上面。可是我记不住，太复杂了。那就凭大致印象随便画画。王芳又十分的费解，也不清楚丁乾是干什么的，怎么突然让自己画画。他拿起笔想了想，开始在报纸上勾勒起来。在外人看来，根本就是在纸上毫无章法胡乱的一圈圈画线，一条两条三条四条，很快报纸中间的区域出现了一堆乱线团。丁乾看了看郭蓉蓉，郭蓉蓉看了看赵刚一，毫无疑问，曾良杰书房里发现的上百张抽象画无疑跟眼前这张画惊人相似。郭蓉蓉急忙说，贾雨君现在人在哪儿？我要马上见他。系主任把贾雨君的班级导员叫到办公室里，让他马上去把贾雨君找过来。导员找了一圈回来说，贾雨君今天没上课，也不在寝室，他莫名其妙失踪了。无罪谋杀 VIP 版本每天至少更新八集，好听的故事无需等待，直接在喜马拉雅 APP 搜索无罪谋杀 VIP 就可找到购买。有任何问题可以加本集标题我的微信咨询。感谢收听。